世界简报根据各大媒体的报道整理出内容精要，让你最快速掌握全球趋势。危机四伏北戴河，整个国家就风声鹤唳，人人自危。法广安德烈报道，北戴河是中共领导人理想的休假之地，他们通常利用这个机会务虚，在表面闲适轻松的环境下密商方略。今年的北戴河对习近平更不一般，这是他执掌大权10年之后，终于在去年10月推翻党规，取得第3任总书记之后迎来的第一个北戴河假期。曾经有权有势的党内元老或消失，或名存实亡，他无需再忍受他们指手画脚了，可以一边享受北戴河美景，一边挥斥方遒。然而，习近平遇到了很大的难题，这是许多观察人士的看法。习氏政权10年选择性反腐，3年残酷清零，终究达至废除中共党规，开启第3任总书记，并向无限任期迈步的目标。然而，国内国外阴霾笼罩，危机四伏，掌握所有权力的习近平并不能高枕无忧。这从他的提拔不久的亲信一个接着一个莫名消失可窥一斑。秦刚担任外长半年即已免职，下落不明；火箭军司令李玉超上任1年半，与政委一道被取代；副司令吴国华自杀，很蹊跷。原中央警卫局局长王少军死后3月才向外公布简短死讯，他的死亡真相是什么？在中共高度控制内部信息的背景下，这些不明不白的事件都有某种恐怖的印痕。仅仅几月前、几周前，他们还是习近平的亲信，他们的下落、他们的失宠，甚至他们的死亡，都在滋生着难以言传的恐怖情绪，而且都发生在一个短暂的时段——习近平开辟第3任总书记任期的头年。在对外关系上，放弃韬光养晦，让围上的战狼把党国的真实面孔袒露在世人面前，其中破坏最大的就是中美关系。美国认定北京将会给美国国家安全带来危险，拜登政府在推出一系列限制向中国出口高科技，包括高端芯片及制造设备的措施之后，8月9日又签署最新对华投资禁令，限制美国企业投资中国敏感科技，包括半导体、量子运算以及人工智慧等领域。白宫虽然宣布不打算与中国脱钩，《华尔街日报》的报道说，美国对华投资禁令将进一步推动美中脱钩，这一进程已经启动，后果难以估量。北戴河会议会采取措施反击拜登禁令吗？其实，北京目前面临的最严重、最紧急的难题，应是中国目前的经济状况。在中美贸易战最激烈的时期，习近平曾设想过经济内循环，以及重拾毛泽东自力更生的方针。3年清零后，中国经济呈现出空前衰败的局面，让这一脱离世界资格内循环的空想也完全落空。从今年上半年中国官方公布的数据分析，支撑中国经济的几大支柱都出了极大问题，房地产面临崩溃，出口萎缩，经济增长不再，陷入通缩。在经济领域，几乎每天都可以听到不好的消息。金融时报11日报道，北戴河会议有一个急需解决的问题，如何抢救中国的经济。但在国家安全及党控制一切比经济复苏更重要下，要讨论结构性经济改革异常艰难。报道援引加州大学政治经济学教授史宗汉表示，这是因为官员们担心这会激怒最高领导层。他认为，没有人可以建议减少军事、国防、维护内部安全以及对民众大规模电子监控的开支。中国经济陷入困境，前景不明，习近平何解？中国问题专家邓玉文认为，习近平将很难找到解，因为造成中国经济一落千丈的不是别人，正是他自己。由于他大权独揽，政令几出，破坏了中国经济的发展环境，扰乱了经济规律，让中国经济彻底熄火。但是，最大的一个疑问是，习近平对中国经济目前的困境到底有多大程度的感知？他周边尽是歌功颂德的大臣，他们在多大程度上能给非常自负的习近平讲实话？从官媒传播的信息来看，尽管经济疲弱，官媒还在吹捧习近平亲自指挥的英明。在国际关系上，习近平对自己把中国拖入险境到底有多大程度的感知？从他自认东升西降，从而做出一系列误判来看，习获得的信息可能是他的近臣为了讨好他而提供的信息，一些剔除了危险信号的信息。但从习撤换火箭军一批高级将领来看，习似乎又对自己所处的孤家寡人的地位有相当的感知。他不断地讲保江山，讲政权安全，要求全党对他忠诚，要求全党捍卫2个维护、2个确立。有分析认为，这说明习近平的不安全感是深重的。秦刚消失，火箭军一锅端，到底是亲信也不可靠，还是习近平登上权力绝顶，孤家寡人，疑心越来越重？所以他不断地讲保江山，讲政权安全，防患于未然，只有他的安全才是国家的最高安全。为平复这一波安全感，就要不断地整肃，不断地反腐。而最近国安部动员全国人民动手抓间谍，举报间谍就是一个非常极端的例子。当最高领导人习近平感觉不安全的时候，
整个国家就风声鹤唳，人人自危。这里是世界简报。一场反对美国指令的革命在欧洲悄然开始，不想教训中国人。德国经济周刊表示，德国经济对美国禁止对华投资持怀疑态度，并担心欧盟发出类似要求时会带来不利影响。柏林出版的日报表示，拜登继续推进对华贸易战，禁止对华科技公司的投资，为此受到欧洲批评。前总统特朗普发起了对华贸易战，后任拜登以强硬手段继续推进贸易战。白宫已下令，从明年起，美国投资者不再可能对中国科技公司进行资本投资，美国公司设立合资企业也被禁止。拜登的目标是削弱中国科技业。中国目前虽然只是表示非常失望，但可以预料，中国会采取反击措施。对世界贸易来说，拜登的法令不是个好兆头。拜登毫不掩饰他的看法，他认为，一个想要攻击美国作为迄今为止技术头号大国的存在，本身就是对他的国家的威胁。他想采取一切手段确保美国保持领先地位。为此，欧洲已发出了批评之声。社民党籍欧盟贸易政治家贝恩·德兰格认为，拜登的法令是美中贸易冲突的进一步升级。他谈到了一个新维度，并恳求欧洲人不要效仿美国的做法。我们欧盟有自己的利益。欧盟委员会宣布将详细分析法令中的限制措施。德国电视2台表示，拜登称中国为定时炸弹，两国关系跌入低谷，两国紧张关系有目共睹。尽管如此，双方的相互依赖还是很大。德国焦点周刊认为，一场反对美国指令的革命正在欧洲悄然开始。当拜登唾沫横飞，宣布对中国采取一项又一项限制措施时，西方经济遵守着自己的规律。对美国人来说，好消息是，欧洲经济已经理解了脱钩这个流行词，并正在脱钩。坏消息是，欧洲经济正在与美国的政治指导方针脱钩，而不是如其所希望的那样与中国脱钩。美国总统不再被视为是监护人，欧洲正在解放自己。尽管拜登指令强硬，尽管舒尔茨未将脱钩下降到去风险而自豪，但经济界每天都会做出不同的决定。他实行自己的基于价值的政策，只不过他的价值观是对话和伙伴关系。他不想教训中国人，而是想和他们做生意。每个中型企业都知道，德国道德不能卖到国外。于是，一场悄然的革命开始了，其最大的反叛就是礼貌地无视美国的指令。以下数据可以证明这一点。根据欧盟统计局的数据，2018到2022年间，从中国到欧洲的进口额几乎翻了一番。中国是迄今为止欧盟最大商品供应国。根据经合组织的数据，同期欧盟的电子产品、工业机械和相机的进口增长尤其急剧。尽管人们担心中国正在利用他们的技术进行间谍活动，但进口继续增长。欧洲汽车制造商对中国的销售也蓬勃发展，仅去年1年，汽车出口额就达240亿欧元。专家表示，在欧洲政府的设想和实际情况之间存在很大差异。来自中国的产品仍然至关重要。西方政府正在欺骗自己，他们的划界政策违反了欧洲的基本利益。这就是为什么经济界大部分拒绝遵守政策的原因。这里是世界简报。美国夏威夷大火，至少93人丧生。德国之声中文网报道，美国夏威夷毛伊岛大火夷平度假胜地拉海纳镇，死亡人数上升至93人，成为美国近100年最致命的野火。当局证实，夏威夷毛伊岛野火造成的死亡人数已达93人，成为美国近100年来死亡人数最多的野火。最新公布的死亡数字已超过2018年加州北部的坎普野火。该次大火造成85人不幸身亡，并摧毁天堂镇。周六，在快速蔓延的大火夷平了毛伊县最大度假胜地拉海纳镇 La Haina 的4日后，搜救人员带着寻尸犬在拉海纳的废墟中进行搜索，寻获更多罹难者。夏威夷州长格林 Josh Green 在巡视海纳镇历史悠久的前街 Front Street 时表示，死亡人数还会上升，我们只能等待并为生还者提供支援。现在的重点是尽可能让人们团聚，为他们提供住房和医疗保健，然后转向重建。毛伊县官员引用联邦紧急事务管理局 FEMA 和太平洋灾难中心的数据表示，约4500人因大火而流离失所，需要避难所。2200多栋建筑物被损坏或摧毁，超过2100英亩850公顷的土地被烧毁。据 FEMA 估计，重建历史悠久的拉海纳小镇约需55亿美元。野火发生原因暂时不明，但当地居民对岛上未响起警报感到困惑和愤怒。这里是世界简报。今夏游客特别多，超过疫情前，意大利多地限制游客。德国之声中文网报道，意大利今年有可能迎来6800万游客，甚至超过疫情前。
为限制人流，有些地方出台预约登记、禁止驾车等措施。意大利旅游名城威尼斯对游客的行为举止有明确的规定，不允许赤裸上身闲逛，也不允许跳进运河里游泳，在人行道、台阶和桥上禁止坐卧，违者将处以高额罚款。威尼斯市政管理部门希望能限制一下不过夜的游客人数。2019年，官方的游客人数达到550万，但当日往返的游客数量使这一数字翻好几番。威尼斯市本想征收门票，但现在推迟到了2024年。市政管理部门一名发言人说，有可能在人流特别拥挤的日子里先试验20天，但这是个很复杂的事情。他说道，威尼斯是意大利第一个采取这样措施的城市，我们希望确保万无一失。他说，这样的举措没有可效仿的先例。除威尼斯外，撒丁岛 Bronia 的海滩今夏严格限制人流，每天的人数有上限，要花钱预约。事实上，今年夏天意大利的游客人数几乎前所未有的多，据市场研究机构 Demascopica 估计，可能超过6800万，这比疫情前的2019年还要多出近300万人。如此巨大的游客人流给很多地方带来问题。在一些较小的岛屿上，夏天车流激增。在西西里岛与北非之间的兰佩杜萨和利诺萨岛已禁止游客自驾上岛，那不勒斯湾的普罗奇达岛也是如此。当地官员表示，这是唯一奏效的办法。普罗奇达岛是地中海人口密度最大的岛，当地官员表示，每年有60万游客会来到这个面积近4平方公里的岛上。这里是世界简报。尼日尔的大坝梦随政变夭折。法广报道，在西非内陆国尼日尔，中国能建 CEC 葛洲坝集团 Group Gas Huba 参与的 Kandaji 水坝建造工程，不仅为尼亚美高层的尼日尔梦组成部分，也是中国“一带一路”的重要项目之一。不过，随着国际金融机构的制裁，这座已完成近80%的大水坝现已被迫停工。这是本台法广 RFI 法文访谈 Entretian 节目近日的关注焦点之一。其中，本周五的对话人是一位熟知尼日尔的经济学家。政治不稳定拖累了尼日尔几代人的水坝梦。Kandaji 水坝工程的地点位于尼日尔境内一处3国交界地带 Trois Frontieres， 当地距离尼日尔首都尼亚美西北约200公里。Kandaji 大坝在不同中国官方机构中的译名并不统一，有坎大基、坎达吉或者凯大吉等等。2021年，中国葛洲坝集团 Group Gas Huba 重启了这个项目，并且取得进展。大坝现已完工了近80%。在政变发生之前，原本预计将于2025年交付。经济学家 Adam Lush 介绍说，尼日尔超过2/3的国土是沙漠，建造一座大型水电站是该国长期以来的梦想之一。尼日尔首座大坝的重要性有二。Kandaji 大坝包括一个发电能力100兆瓦的发电站，这不仅将能够让尼日尔摆脱对尼日利亚电力供应的依赖，还将能够大大提高尼日尔的电力接入率。该国目前仅有大约20%的人口通电，而撒哈拉以南非洲的平均电力接入率为50%。此外，这座水坝将有助于缓解尼日尔的粮食危机。这座大坝将能够改善45000公顷土地的产量，预计每年还将能够出产40万吨的谷物和蔬菜。Kandaji 大坝工程的施工建造何以一拖再拖？就此，经济学家 Adam Lush 指出，原因是多方面的，其中就有政治不稳定，不易于实现这个项目。这一地区的局势很紧张，为了保证工作人员的安全，必须加强军力，还需迁徙5万人，重新安置7000人。COVID-19 疫情也拖延了施工进度，负责施工的中企现已决定停工，理由之一是因为制裁。之前的参与方世界银行 BM、非洲开发银行 AFDB 和法国开发署 AFD 都已中断支持。还有，关闭边境造成许多需要进口的物品无法运送。这里是世界简报。黑海为什么具有如此重要的战略意义？德国之声中文网报道，欧洲曾经长期不重视黑海战略，而在俄乌战争爆发后，黑海的战略价值凸显。在那里，多股不同势力存在着利益冲突。今年7月，俄罗斯宣布不再延长黑海运粮协议。此后，俄乌双方的商船航线都在黑海水域遇到了不小的麻烦。俄军加强了对敖德萨等乌克兰海港的空袭，并威胁要攻击进出乌克兰港口的商船。乌克兰则将俄罗斯的6个黑海港口宣布为战争风险区，并威胁要对俄罗斯船只以及港口设施实施报复性攻击。对于俄乌两国而言，黑海都是重要的对外门户，具有毋庸置疑的战略与经济意义。除了俄罗斯与乌克兰、土耳其、保加利亚、罗马尼亚这3个北约成员国也在黑海有着重大战略利益。几个世纪以来，
俄罗斯一直将黑海视作自己的核心势力范围，不论是沙皇时期还是苏联时期，黑海战略都极受重视。直到今天，莫斯科依然是黑海为通往地中海、中东、北非、南欧的跳板。俄罗斯通过黑海向遥远地区施加影响力，比如俄罗斯在叙利亚塔尔图斯就设立有一个海军基地，黑海舰队的船只频繁往返于黑海和地中海。黑海舰队是俄罗斯在该地区施加军事影响力的最核心力量。早在1793年，沙俄就在克里米亚半岛的塞瓦斯托波尔设立了黑海舰队司令部，这也是俄罗斯为数不多的不动港出海口。在贸易方面，黑海也对俄罗斯意义重大。俄罗斯对外出口的粮食、化肥等商品很大一部分都要通过黑海港口转运。在俄乌战争开打后，俄罗斯与没有对其施加制裁国家的贸易往来也常常通过黑海进行。对于乌克兰而言，黑海贸易航道更是堪称生命线。在和平时期，乌克兰出口货物的50%以上都是通过敖德萨港转运。被誉为粮仓的乌克兰，其粮食也多是通过黑海外运。在战争爆发以前，俄罗斯与乌克兰占据了全球小麦出口总额的24%，葵花籽油的60%。如今，俄罗斯与乌克兰互相瞄准对方的港口和商船，因为双方都知道，一旦掐断黑海贸易航道，就能造成巨大经济损失。乌克兰方面在战争爆发后努力开拓新的商路，但依然有40%的粮食必须通过黑海外运。黑海的主要贸易方向有2条，南北向由俄罗斯、乌克兰的黑海北岸通往南方的地中海，东西向则连通欧洲与亚洲。俄乌两国在南北向打得你死我活，欧盟则力图在东西向做文章。在黑海西岸，保加利亚与罗马尼亚是欧盟最靠东的成员国。在黑海东岸的高加索地区，格鲁吉亚也与欧盟签有联系国协议，北岸的乌克兰也签有欧盟联系国协议。作为亚欧之间货物与能源的运输通道，黑海的地位正越来越重要。尤其在欧盟努力摆脱对俄能源依赖的今天，拥有丰富油气资源的阿塞拜疆、土耳其能够通过黑海的管道向欧洲输送能源。而且，黑海的管道既能绕开北方的俄罗斯，也能避开南方的伊朗，欧洲人不必担心管道受到国际制裁的影响。北约也对黑海显露出越发浓厚的兴趣。1997年后，俄乌战争爆发前，北约每年都在黑海举行大型军演，不过一般只是由保加利亚、罗马尼亚、土耳其这3个沿岸的北约成员国参加。根据1936年的蒙特勒条约，土耳其对地中海进出黑海的博斯普鲁斯海峡、达达尼尔海峡通道拥有完整的主权。在俄乌战争爆发短短几天后，土耳其就根据条约宣布对所有外国军舰封闭这条通道。这意味着不论是俄罗斯还是乌克兰或其盟友，都无法再向黑海调配任何军舰。扼守黑海唯一对外水道的土耳其，显然具有极其重要的地缘战略位置。土耳其是北约在该地区最为重要的成员国，安卡拉也理所当然的视自己为中亚、高加索、中东之间的贸易枢纽。土耳其非常重视在北约内部的黑海地区领导者地位，对俄关系更是重中之重。和莫斯科一样，安卡拉也将黑海视作核心势力范围。土耳其十分在意维护保持了数十年的黑海势力平衡。根据1936年的蒙特勒条约，安卡拉有权拒绝域外势力进入黑海，即便北约国家也不例外。在这一点上，倒是正合莫斯科的意愿。这里是世界简报。特朗普面临第4次起诉。英国《每日电讯》报道，前总统唐纳德·特朗普可能面临第4次刑事起诉，指控他要求佐治亚州官员找到选票来推翻他在该州的失败。经过2年半的调查，一个大陪审团将于本周在亚特兰大召开会议，审议对包括特朗普在内的10几人的指控。佐治亚州的案件被认为是特朗普在共和党竞选白宫提名时面临的最严重的法律挑战之一。如果被起诉，特朗普明年将不得不在总统竞选活动中多次出庭。此案围绕特朗普向佐治亚州国务卿布拉德·拉芬斯佩格 （Brad Raffensperger） 打的电话展开。据称，他要求他找到推翻失败所需的选票。据报道，检察官还通过电子邮件和短信将特朗普的法律团队与试图访问敏感的投票软件以寻找欺诈证据联系起来。特朗普已经在纽约因涉嫌违反竞选财务规定而被起诉，在佛罗里达州因非法保留机密文件而被起诉。他还在华盛顿特区被起诉，罪名是他试图推翻选举结果。如果罪名成立，特朗普可能会被取消在佛罗里达州投票的资格。如果再次当选总统，可能会赦免自己的任何联邦定罪。特朗普的共和党竞争对手在赢得选举后是否会发布赦免方面存在分歧。与此同时，共和党众议员格雷格·斯图布 （Greg Steube） 对乔·拜登总统提出了4项弹劾条款，指控他破坏了办公室的完整性，
并以颠覆法治和正义的方式行事。共和党煽动者马乔丽、泰勒·格林 （Marjorie Taylor Greene） 也对拜登提出了弹劾条款，指控他滥用权力，危害国家安全。这里是世界简报。癌症严重患者因新药试验进入缓解期。英国独立报报道，根据曼彻斯特的克里斯蒂 NHS 基金会信托的血癌临床试验中，接受免疫疗法治疗的患者取得了令人难以置信的印象深刻的结果。这是由血液科顾问医师艾玛·希尔博士表示的。大多数患者对治疗有反应，其中一些人经历了数月或数年的缓解。这些实验性的免疫疗法药物是如此新颖，以至于尚未命名。希尔表示，这种治疗能够使免疫系统看到并攻击癌细胞，预计将革命性的改变血癌的治疗方式，使那些没有其他选择的患者能够进入缓解期。